来看这条新闻，有影是喊呱呱。这高雄26透早发生一桩车祸，有一个查甫人伊骑奥多摆，这奥多摆头前呢有载一支4米外的水管，搁放坏的，煞害两个骑奥多摆民众，互摔甲跋倒。加在这两个人伤势无严重。警方初步认定，这位民众骑奥多摆无照规定载物件，会依法改罚300到600块。监视器画面会当看到，民众骑机车载一支摊坏的长水管，边仔两位骑机车的人小连续跋倒。迄当时车路有真侪车来来往往，实在真危险。对面便衣的护理人员拿物件出来救人，这是发生伫26透早林雅溪成功一路，害人跋倒的民众原来是用机车载一支有4-5米长的塑胶水管。警方是随对3个人主测，无人啉酒骑车。看到画面的民众表示讲，过去伊嘛捌因为安尼受伤。阿嬷伊种回收物吼，拢超出车的本身啊，后壁人看迄左闪右闪袂符相，毋知要相对啊，背后迄物件扫着就跋倒伊啊。这驾驶吼，伊即个载水管的即个行为吼，伊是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即个规定。加在刹车的两位民众敢若刮伤尔。针对这位骑机车的民众头前载遮尔长的塑胶水管，伊已经违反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，警方会开罚单。五金行的头家表示讲，若要载遮尔大型的水电材料，上好也是用货车来载，若无就爱甲水管切对半。一般啦，要遮尔长的水管，无可能用机车会当载啊，一定要用大台车把握好高度载。你若要用机车载，要加入低高度载啊，安甲袂危险啊。警方表示讲，根据规定，若是机车头前要载物件，跨度袂当超过枪花的10公分，长度袂当超过后轮的半公尺，若无会罚300到600块的罚款。记者钟义辉、屈兆勇高雄报道。